本所于本日晚间8:20许获报，丰原区丰势路二段便利超商有抢夺案发生，经警方火速到场，当场逮捕许姓犯嫌。经了解，许姓犯嫌疑因缺钱花用，临时起意，趁李姓被害人于柜台前准备结账时，夺取其钱包并逃逸。被害人随即上前当场压制并报警，全案依抢夺罪依法侦办。